殿下，来喝药了。甄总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殿下，您怎么了？我是天河，你的侧妃啊。什么情况？我穿越了，还是个皇子。这个长得像陈千人的贱人，是我的妃子。怎么又醒了？早知道刚刚就把药多放进去。药？什么药？哼！好你个贱人，欺负我还不够，还要谋杀亲夫！哼！看老子怎么对付你！哎，没想到老子这个享受996福报的打工人，也能品尝到这么极品的女人。您不过刚刚怎么回事？他明明没有说话，我怎么好像听见了他心中所想似的？完了，我被这个废物夺去了清白，二殿下会怎么看我？在想我二弟呢。你怎么知道？下毒的事是不是也是他让你干的？你给我听好了，他下川只是一个字字而已。我玩腻不玩的东西，才轮得到他。这个皇子可真够倒霉的，虽然是老大，可母妃早死了，朝堂里也没有根基任人拿捏，还被一个妃子下毒给毒死了。殿下不好了！说，皇上正在乾清宫考验诸皇子，说是要确立皇储之位。什么？完了！要是让其他人当太子，以后还有活路吗？过来。好一个漂亮的美人儿，还是制服 play。低一点。殿下，皇上正在前殿前考教诸皇子，要确立储君之位。完了，都这种时候了，他还在想那些苟且之事。慌什么呀？本皇子还没去呢，他怎么确立太子之位啊？没想到穿越之后还能偷听别人的心声，老天都让我爽啊！元神你就放心的去吧，你这身福气我就帮你享了。走。哦，对了，爱妃啊，乖乖的等我。陛下，臣以为二皇子可担此大任。二皇子文韬武略样样精通，而且在京城之中素有威名。陛下，臣认为三皇子更为合适。三皇子俊朗风逸，品行高洁。二皇子好。三皇子棒。你胡扯！你胡说！有本事过来打我来！你瞎说！你才胡说！你要不是武官，我揍你！有本事过来打我来！朱爱卿，为何不提大皇子？陛下，大皇子生性好色，品行不端，若将他选为太子的话，恐将对我大夏社稷不利呀。不错，大皇子虽然年长，可行事素来无所忌惮。大皇子之名可使小儿夜哭啊！父皇，做弟弟的本不应该说兄长坏话，可儿臣认为兄长他明知道父皇考笑儿臣们，却故意不来，可见他是知道自己名声狼藉，放弃太子之争。不错，这明显是没把皇上您放在眼里啊，而且更是自动放弃了太子之争。哼哼。王大人，我要是不来的话，还不知道你会给我扣一顶这么大的帽子。参见父皇，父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免礼。朕一早便通知欲考教诸位皇子，你为何迟迟不到？禀父皇，儿臣昨夜彻夜看书，这才起得晚了。你放屁！你明明和天河……怎么着，二弟，对我寝宫的事情这么了解？
听闻罢了。谁不知道你不爱读书，还通宵读书，分明就是借口。父皇，儿臣弹劾大哥信口胡诌，欺君罔上。够了，兄弟之间吵吵嚷嚷，成何体统？二，你可知道你昨晚是否读书？一眼就可辨别真伪。儿臣自然知道。那你还坚持自己通宵读书？儿臣昨夜确实彻夜看书。那你所读何书啊？你最近读了什么书？什么？大学。大学。你侍女所读之书，就是你读的啦？啊？更何况这大学我们还没教你念呢，你就读懂了啊？父皇，你快看看大哥，简直满口胡言。怎么？你不信啊？当然不信。不如咱们打个赌如何？好啊，怎么赌？哎呀！昨夜彻夜看书，看得我是腰酸背痛，腿抽筋。我要是会背的话，你就给我脱鞋揉腿如何？那你要是背不出呢？如你所愿，退出太子之争。一言为定。驷马难追，开始吧。这大皇子要是能读书啊，这母猪都能上树。哗众取宠。大哥，你这是忘了？逞什么能啊？快在心里默背。什么？为什么？大学之道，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亲民，在于至善，在于至善。知耻而后有定，知止而后有定。为国不以利为利，此为国不以利有利，以义为利也。以义为利也。怎么样呀，二弟？父皇面前总不至于赖账吧？哎，怎么回事，小老弟？后厨没给你饭吃啊？使点劲儿啊！够了！既然二彻夜读书，自然可参与太子之争。朱清认为谁可担此大任啊？陛下，大皇子乃是嫡长子，太子之位理应由大皇子继承。非也，大皇子虽为嫡长子，但他恶名昭彰，他要做了太子，有损我大夏国威。臣认为二皇子可担此大任。哼，胡扯！你刚才不是说三皇子吗？哎，你癞蛤蟆爬马路，你管得宽？哎呀，你这个就是二皇子，安全二皇子，二皇子实至名归。我看你这个人啊，你就不知道。如今大夏内忧外患，若朝臣结党，则国将不国。谁若被推举为皇子，故必发之。好家伙，这老家伙搁这儿钓鱼呢。父皇，儿臣觉得父皇现在春秋鼎盛，正值壮年，太子之位可以稍后再议。大皇子所言有所不妥呀，太子之位关乎国本大统之位的确定，要让百姓知道我大夏后继无人，这岂不动摇我国定民安吗？所以万万不可拖延在议。李大人所言极是啊，太子之位理应由德才兼备之人担任。臣认为二皇子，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你有本事过来打我来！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就是够了！朝堂之上，当朕不在，成何体统？百官争执不休，既然如此，进行票选，支持哪位皇子，你就站在哪位皇子身后，这样也好让朕瞧个明白。儿臣愿意退出此次太子之争。哦，为何？正如刚才所说，父皇现在春秋鼎盛，太子之位可以稍后再议。只怕是待会儿票数相差太大，
大哥你无地自容吧。哼，票选开始，站队吧。陛下，票选结果已经出来，请陛下立二皇子为太子。殿下，二殿下要是当选太子，只怕第一个要和你过不去啊。放心。你们都认为二皇子下川可继大统，请陛下立二皇子为太子。国事纲文内忧外患，谁给你的胆子勾结大臣，结党营私？臣不敢，儿臣不敢。你们已经做了。大皇子品行不端，三皇子年幼易怒，只有你们的二皇子德高望重，德才兼备，是不是我这个皇帝也要让位给他？儿臣不敢。报！禀陛下，北夷公主拓跋明月率队入关，文笔师承，实战全胜。他还说我们大夏文化是气势道明，他们北夷才是中原正统。岂有此理！可恶的北夷，非得挑我在政治朝臣的时机入手，现在该如何收场？父皇，北夷小儿欺人太甚，我跟二弟他们呀，也不是故意的，小惩大戒，不如让他们将功补过，还我大夏国威。都说你胸无点墨，沾花惹草，我看你才是朕最生兴致。一切只为大夏。不错，一切只为大夏。二皇子公然结党，罪不可赦，杖30，惩大学100遍。你们罚俸3年。谢陛下隆恩。诸位，可有退敌之策？小小北魏蛮夷，占了几个中原的城池，就敢说自己是中原正统？臣去会会他们占了几个城池？李大人，北夷破的城分别是洛城、聊城、晋城还有曲城。啊！请皇上圣裁。这拓跋明月究竟是什么来？这可都是出尽大夫的文化之城，文风鼎盛啊！你们刚才不都为自己的主子争得头破血流，现在没话可说了？既然如此，谁能去压住北夷公主的威风，朕便封哪位皇子为太子。上！父皇万岁万岁万岁！二弟的屁股要开花了。夏安，你给我等着！二皇子是不是被陛下给打了？没错啊。我要去见他。好啊，请。你怎么会这么好心啊？不过呀，我是有条件的。什么条件？来，把它给我换上。没吃饭呀？抬头挺胸，手放下去。哎呀，眼神呐！把你那股要杀了我的狠劲拿出来呀！对，就是这个味儿。哎呀，陈倩然，你这个贱人，老子说到做到。哼，听说二弟的屁股都被打开花了，你说我现在过去往他的药里面放点东西，他会不会这辈子都起不了床啊？哎呀，殿下，皇后娘娘有请。他找我干什么？皇后虽入宫多年，但膝下并无子嗣，只收养了二皇子为养子。好，带我去见他。
没事，走吧，走吧。站住！殿下，皇后娘娘正在午睡，请太子殿下在门外等候。等吧，等吧，二皇子收了心，皇后娘娘哪有空等你？让你在这里晒太阳，也算出一口恶气。我去你的！站住！哼，大胆，竟敢擅闯皇后寝宫，混账！母后何时在午睡？欺骗皇子，想被诛九族啊！大殿下何必动怒？本宫也是刚刚醒来罢了。不知母后找我何事啊？恕本宫眼拙，大殿下隐忍多年，竟有许多母后都看不懂的事情。母后，你不知道的事情还多着呢。你这手摸起来可比小姑娘嫩多了。大胆！你干什么？哎，嘘嘘嘘嘘！你要是把二弟叫醒了的话，你说，我是该告诉他你杀死了他的亲生母亲好呢，还是不该告诉他你杀了他的亲生母亲？你怎么知道？怎么和以前不一样了？该死的蓝天鹤竟然没把他给弄死，他一定不能当太子，不然就越来越难了。我知道的事情可比你多得多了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是你母后。我想干什么？如果你能顺利的让我当上太子的话，这些事情我都可以考虑放在肚子里。否则的话，报！启禀皇后，本位公主求见皇上，请两位殿下前去接待。母后啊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儿。纯儿，母后的安危全在你一人身上了，一定要压下北魏公主的气焰，成为太子。儿臣一定全力以赴。看来这个太子我非争不可，做了太子皇后再也不能随便动我了。公主驾临，让我大夏蓬荜生辉啊！能来大夏，亦是我大魏之幸。都说这一语出美人，这公主长得也不怎么样。公主来我大夏挑衅，直接摆出阵来就是，我大夏全接，整那些虚与委蛇作甚。你个莽夫！不知这位是？这位是我大夏大皇子殿下。都说大夏文风鼎盛，我大魏文破十城，无一可战之地。大皇子殿下还不懂得谦卑吗？公主，我去你大魏，打100个小孩，是不是也可以说我拳打大魏无敌手啊？你，公主，还是那句话，有什么招式尽管使出来，我大夏全接。好啊，那就明天大殿上手底下见真章吧。这次文笔、制笔、武笔全都是本公主的强项，我看你们拿什么跟我比？拓跋明月参见陛下。大胆！你们北魏只不过是个蛮夷之邦，见到我大夏皇上，为何不下跪？我大魏崇尚强者，只有强者才能让我们行跪拜礼。只不过入夏多日，大夏似乎没有想象中那么强。这放肆！蛮夷之邦，难道我大夏连争论都争论不过他们吗？管中窥豹，见识一斑。我早就听说，你们北魏蛮夷只看得见自己心中所想。之前我还不信，今日一见，我信了。不愧是北魏蛮夷。你什么你？你现在还不跪的话，一会儿输了就
就来不及了。笑话，我堂堂大卫怎么会输？好了，既然公主用比试来试我大夏底蕴，那便陪她玩耍一番。只是公主啊，既然是比试，何来赌注啊？就赌幽州10城，若是我们赢了，只要你们将幽都10城归还于我大卫。若你们输了呢？我们不会输。公主想白嫖？自本公主入夏以来，连破10城，大夏王有文化之国的美誉。这美名难道还比不过10城之地吗？狂妄啊！狂妄啊！公主想比什么？武以兴邦，文以定国，自然是比文比武。这第一局就从最简单的对联开始吧。拓跋文，等等，公主，现在是我们大夏蒙童早课的时间，咱们不妨先听一听我们大夏的蒙童早课时间都学了些什么，我们再做决定如何比试。区蒙童能学什么？荒唐！大皇子，这正比试呢，蒙童能学什么？父皇，你快看看大哥！哼，蒙童为一国之未来，早课不可耽搁。既然陛下有如此雅兴，听听也好。双儿，天对地，天对地，雨对风，雨对风，雨对风，大陆对长空，大陆对长空。哈！我出的对子都在人家教材里面了，已经没有对子可出了。什么？接着诗词。离离原上草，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，一岁一枯荣。好事好事，我等不如啊！哎呀呀呀呀！怎么着，二位浑身发抖，满头大汗？是我们大夏的天太热了啊！此书是何人所著啊？这就是我平时无聊打发时间的时候给孩子们写的唐诗300首和笠翁对韵，我们大夏所有的人都会。怎么，你们没听过？好了，早课结束了，可以比试了。对了，你刚才说比什么来着？拓跋大人身体不适，我们来日再比。那下一下诗词是吧？你来。诗词也不比啦。我看这俩是一个妈生的吧？发病都这么集中啊！废物！这一局算我们输了。诗词对联不过是风花雪月，真正能显现一族智慧，还得是机关妙物。我们北魏有一宝物，名曰9连环，倾全族之力打造，无一人能解开。来人，在座的各位，谁人能够解开？这没见过呀，这便是我们第2轮要比试的内容。陛下，臣等无能为力呀！臣从来没有见过呀，若是没有人能解开，这第2轮可就是我大魏赢了。你笑什么？你确定这就是第2轮要比试的项目啊？当然。当然好。早课结束，现在到我们大夏蒙童的益智游戏时间了。不是我们解不开，是我们不屑解开。就是，这都小孩的玩意儿是吧？我们根本就不屑解。我说公主啊，你们全族就这点智慧啊？难道你们大魏都是小孩子做主吗？我什么我？如今2轮比试已过，公主请回吧。蛮夷小国，就老实的待在边陲，别出来贻笑大方。不行，我还要比。我大魏重涌上武，第3轮我们比武力。公主，我看你怕不是得了失心疯吧？我父皇看得起你，陪你玩耍几轮，你还真把自己当回事儿了。本公主愿意家暴。家暴？
赌什么？难道你要替你们大魏陛下做主吗？我若是输了，我就嫁给你，给你当小妾。给昂儿做小妾倒是可以，只是如我大夏闻风啊，我必须要给你们大魏一点点颜色瞧瞧。大哥真是好福气啊！陛下，如果两国能结亲，那对两国是有利的呀。就是。不，我不同意啊！哦，父皇，这公主的身材啊，连我府上的丫鬟都比不上。如果给我当个婢女的话，我或许还是可以考虑考虑的。岂有此理！你们大夏就是这么侮辱我大魏公主的吗？没错，我们大魏公主何等高贵，岂能当你的婢女？你们俩呀，我是真服了。比赛3局，你们装死2局，到现在还在这儿跟我装。我看你们大魏干脆改名字叫无脸国得了。你什么你呀？怎么着？第3轮还没比试就要认输是吧？够了，我跟你比，拓跋蒙。拓跋蒙乃是我大魏第一武士，立为5之首。这一轮便以决力为胜。这只鼎是天外的陨石制作而成的，这净重就得重1000斤，通常要有10几个人才能把它抬起来呀。你是怎么办到的？你这个蛮夷！这大魏这是有备而来啊！这可不可是好啊？如何？贵国可有人举得起来吗？完了，早知道不该答应夏安的请求。魏武将军是我大夏武将中最厉害的人了，可他最多也只能举起800多斤的鼎。大殿下莫不是要让那群蒙童来举鼎？自然不是，我就是在笑啊。这区1000斤鼎，就把这大汉累得气喘吁吁的。你们大魏第一勇士，也就这样吧。不瞒你说，这鼎啊，我单手就能举得动。不瞒你说啊，这鼎啊，我单手就能举得动。不可能！难道他不仅能写出那些传世诗词，还有天生神力？殿下不可妄言呐！公主殿下，我大哥和你开玩笑呢，他连100斤的鼎都举不起来，更何况是1000斤巨鼎。怎么，你们都不信啊？大哥，我知道你想为大夏争光，可是空口白话，那就是图让大夏丢了脸面。要不咱们赌一把？我和你有什么好赌的？我和你赌。你有什么资格和我赌？马上就会成为我的婢女了。我不信你能举起此鼎，还是单手。好，既然你马上就要成为我的婢女了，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你主子的厉害。双儿，去把东西拿过来。殿下，你要的东西。殿下，此乃何物啊？哎呦，不知道啊，这就凭这东西能举起1000斤巨鼎，殿下，你在说笑吗？无知蛮夷。怎么样啊，各位？妙啊！哎呦，真拉起来！大皇子之神人也！哈哈哈。你们还有什么可说？力气大有什么用？可有物质破坏力。
我大魏勇士300万，你大夏拿什么扛？你大夏拿什么扛？拓跋猛，放肆，还不退下！是。皇帝陛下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拓跋猛他蛮横惯了。不过他说的话也有道理，武力自然是以破坏为主，只有蛮力不过是莽夫之勇吧。放肆！公主殿下莫非这是想抵赖呀？一而再再而三的，真当我大夏没人了吗？刚刚只算牛刀小试，不算比试。这第3轮的比试内容自然还是破坏力。公主，我的破坏力要是比刚才那个蛮人强的话，你还有什么理由推辞啊？这定是最后一题，若你赢，便都依你。啊，这举起来都费劲，造成的破坏力怎么能比他们还大呢？是呀，这根本没法比呀。就是，这天外陨石啊，刀砍不穿，火烧不烂，那如何破坏得了？怎么，堂堂大夏以第1上国自居，难道会惧怕比试吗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可就算我们大魏赢了。好，不就是破坏力罢了，这有何难？就破了这么一小块，就洋洋得意，真把自己当回事儿了。二，你有何计划？父皇，我有办法，让这个鼎秒变碎片。只不过他们呀，耍赖耍习惯，我看呀就没有必要比下去了。这便是最后一笔。若公主再抵赖，我大夏500万兵士绝不同意。陛下，这定是最后一笔。二，说说你的方法吧。说完了，相信拓跋猛。殿下，东西到了。就这么一堆石块和粉末。父王，儿臣有什么事？等你大哥说完了，带来一群人屁用没有。父皇，信不辱命，我就凭这3样东西就能造出此物，并把这大鼎4分5裂。就凭这东西就能让这大鼎4分5裂？公主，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了。父皇，只不过此物威力巨大，我们需要移至室外。准。一群土鳖，给你们一点小小的科技震撼。哎呀，这怎么样呀，拓跋明月，还不赶紧过来给本太子捏肩捶背？开了，你3局全败，公主若不能履行赌约，你们一行人就不用出去了。哼！本公主愿意履行赌约，只是此事重大，可否等我回去禀告父皇，明日再来侍奉殿下？当然可以，只不过呀，这身衣服我不太喜欢，明天来的时候记得换上让我看起来舒服点的衣服。就像这个。吾皇万岁万岁万岁！众卿平身。朕先前有言，谁能挫败北魏公主威风，谁便为太子。如今大皇子下安，力挫北魏威风，立为皇太子。寿册宝，正位东宫，以重万年之统，系四海之心。儿臣领旨。皇上圣明。本公主绝对不可能成为那个废物皇子的奴婢。刚刚听到消息，那个废物已经被立为大夏太子了。大夏太子又如何？我大魏公主是大夏太子身边的一个奴婢，让世人如何看我大魏，如何看我？可如今，这行宫已经被大夏士兵包围了。有话快说。臣有一计。
甚妙，就这么办。殿下真成为太子了？哼，这还不能够证明吗？如假包换。哼，怎么着啊？心里还想着我的二弟啊？奴婢不敢，奴婢从此以后，生是太子殿下的人，死是太子殿下的鬼。忠心可嘉，只不过呀，我不喜欢你现在这副样子。哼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老娘跟了你是你的福气。这就对了嘛，就是这个味儿。哎，殿下不好了！说，殿下，北魏公主给陛下献丹药，说是能让陛下长生不老。什么狗屁长生不老药，分明是毒药！他想毒死我父皇。现在还不能让那个老头死，他一死，我这个太子岂不是个空架子？随意就要被那皇后拿捏了。双儿，去帮我准备一些东西，去乾清宫。陛下，父皇体谅女儿，特用2枚长生不老仙丹，换取明月自由之身，还请陛下明鉴。哼，公主莫非是在气我大夏无人呢？既然你的丹药能让人长生不老，那你为什么不献给你的父皇，让他长命百岁呢？陛下明鉴，陛下，父皇与我父女情深，实在不能忍受两地相隔，这才献上仙丹，换取明月自由之身。哦，既然如此，大魏为何不俯首称臣？我定保证你们父女2人日日锦衣玉食，天天相见。一国之君，身不由己，还请陛下体谅。如果陛下不相信，明月可证明此丹药为真。哦，如何证明？带上来。这么臭呢？这么臭？这是一具尸体。陛下，拓跋文乃是我使团随从，昨日不幸染病去世。啊！我能证明他就是使团成员。我都长尸斑了，死的不能再死了。你抬个死人进来作甚啊？陛下请看。我活过来了。我活过来了。活过来了！真是仙丹呀！哎呦，这简直是起死回生！哎呀，那长生不老，兴许是真的呀！公主真的愿意把这长生不老仙丹献于寡人？还请陛下收回成命，让我能与父王共享天伦之乐。好，好，好，朕这就下旨，你与阿儿的赌约作废。谢陛下。父皇且慢。殿下莫不是担心陛下长生不老，你这太子就永远是太子。不错，大哥，父皇长命百岁，你不开心吗？父皇，你能长生不老的话，儿臣自然开心。只不过呀，我觉得这丹药啊有点可疑。你说你们大魏能制造丹药，为何你们大魏还是蛮夷之地？我国上师钻研几百年，用尽天才地宝，前几日才有结果。哦，该死，他怎么来了？他不会看出我这丹药其实是毒药吧？既然你们的上师对长生不死这么有研究，那为什么这么多年没有听说过任何仙迹呢？能让死人起死回生，难道还不算仙迹吗？殿下，我能证明，他刚才肯定是死了，还长了尸斑，一粒丹药，他就生龙活虎了。拓跋文的闭气法门可是上师亲传，我不信有人能看得出来。没错，我的确是活过来了。
好呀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就再让他死一次。现在还有什么话可讲？既然大夏陛下不想长生不老，那我乖乖的给殿下当侍女，做婢女就好了。哎，乖。双儿，哼，你干什么？岂有此理！我大夏以礼待人，区区蛮夷竟敢谋害圣上！陛下，请您拨兵50万，踏平大魏，断其宗族，毁其庙宇！断其宗族，毁其庙宇！断其宗族，毁其庙宇！陛下，陛下，我也是被上师蒙骗，这件事我大魏一定会给陛下一个满意的交代的。哼，好好伺候太子，若不能让朕满意，大魏就等着迎接大夏500万披甲之士的怒火吧。殿下，人来了。奴婢拓跋明月见过殿下。这模样倒是秀丽，就是这脾气嘛。交给你了。谢殿下。走。殿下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殿下喜欢吗？放手！非常之喜欢。还愣着干嘛呀？还不快去伺候殿下？殿下，不可！你很屌，我喜欢。母后，自大哥得了太子位后，朝中大臣已有大半倾向他那边，你到底还要等到什么时候啊？慌什么？一群墙头草罢了。北魏那边有消息了吗？一群怂货！当朝公主被大哥当做婢女之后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你太小瞧那群蛮夷了，他们可咽不下这口气。让箭矢再飞一会儿，收公主当婢女。哼，他夏安还不够格。报！启禀陛下，北魏陈兵20万，于玉门关之前，扬言如果再不放出公主，就踏破玉门关。嚣张放肆！这蛮夷小儿竟敢如此，简直猖狂至极呀！哼哼，狼子野心。这就是所谓北魏的诚意。众卿以为如何？区蛮夷，大叔不认账，陛下请下令，微臣定让他有去无回。不可，我大夏久经战事，好不容易才休养生息，切不可再起战事啊！不错，北魏兵甲富有盛名，以微臣之见，不如让大皇子放回公主。以保玉门关太平。哎，王大人说的对呀，殿下已经把他领回家里头玩了好几天了，就是现在再还回去也不吃亏呀！甚至还有点小赚。这就是寡人的臣命吗？一群怂货！若我大夏此次认怂，岂不让周邦各国认为我大夏软弱可欺？太子，你怎么看？父皇，他北魏公主确实在儿臣的府上玩的乐不思蜀，
不舍得回去。更何况他区区20万兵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他拿我大夏当什么？请殿下慎言啊！北魏陈平往玉门关外，为的就是一个女子，怎么又予取予求了？除非殿下对这位北魏公主的美貌舍不得吧？没错，就是舍不得了。区区一女子，殿下牺牲了她一人，能够保全我万千将士的生命啊！不管你舍得不舍得，作为太子，你都得舍得。好好好。那本太子如果看上了你的女儿，为了避免战争，你是否也愿意送到我的府上给我暖床呢？你什么时候这小子变得牙尖嘴利了？怎么着，这就不愿意了？这岂能混为一谈呢？怎么不能混为一谈？送公主回去啊，就是一个借口罢了。他北魏陈兵20万，就是想看一下咱们的态度，就像草原上的猎狗，你敢松懈一丝的话，立马扑上来，扯你一块肉下来。父皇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儿臣愿意披甲上阵，让他们见识一下我大夏雄风。好，就连太子都知道这仗不可避免，尔等竟然如此鼠目寸光，难道这些年的安逸磨去了身上的锐气？战！陛下，30万臣可解玉门关之危。什么？30万？你梁将军手底下的人难道都是一群酒囊饭袋？玉门关天险之地，天时地利，你要朕30万兵力？陛下，不是臣手下都是酒囊饭袋，是那蛮夷小儿研制的一种新的战车，而我大夏近年是以民意为生，所以咱们武器差距太大了。据说这个战车它的攻击距离是500步，而且也可以远距离打击敌人。咱们这个大夏的这弓箭手只有200步的射程，打不到敌人呢。原来有此利器呀！怪不得敢陈兵玉门关外。这如此看来，30万将士也只是堪堪才能守住玉门关呐，更别说什么出征迎敌了。30万太多了，最多10万。可有何良策？太子殿下何故发笑啊？难道我大夏将士战败，太子殿下很高兴？梁将军，如果我有武器的话，10万兵马如何？殿下，如果能解决兵器问题，别说是10万将士，就是给我5万将士，我可以出关弄这帮狗日的。好，父皇，儿臣只不过是在笑啊，他们似乎忘了，我还有一件武器，那战车威力再大，比得过我那炸药包吗？哎，我们怎么忘了太子殿下研究的炸药包了？那炸药包连大鼎都能炸烂，炸个战车它不在话下。这炸药包虽然威力巨大，可是你如何将这炸药包送到对方的阵地前呢？如此利器，人家不会眼力把手啊，你如何突破？再说了，天干物燥，万一这炸药包自燃，我看恐怕不用战斗，早就损兵折将了。是啊，那炸药厉害是厉害，可只能50步的距离，这如何是好呀？若是用五研院最新研发的投石器，可投到300步左右，可这离着战车仍有200步距离呀。如果我说我那武器的距离比那战车还要远，你们信吗？不可能，根本就没有这种武器。那二弟是否愿意再赌一把？谁要跟你赌？就算攻击距离比对面战车远，那运输也是一个问题啊。那就不劳你操心了。既然有方法，何不速速报来？父皇，那构图已经在儿臣的心中，但是还没有造出来。还没造出来？
这不等于放屁吗？太子殿下还是跟过去一样口无遮拦。太子，多久可以造？1天即可。听说你父亲陈兵20万，要救你出去。太子殿下，奴婢什么都不知道。我又没说什么，你紧张什么？你父亲自舍北魏战力，我开心还来不及，干嘛会怪罪于你？只不过是想收点利息罢了。对了，太子的武器造得怎么样？太子在干什么？太子殿下在北魏公主。什么？烂泥扶不上墙的东西！哼，我们这个太子殿下好大的架子，让我们君臣在这晒太阳，都等了他1上午了。我听闻太子一下朝就去找那北魏公主去了，我看呐，8成是被那狐狸精给迷上了。什么新武器，骗人的吧？谁说不是呢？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他就是个走马斗鹰、吃喝嫖赌的主，还指望他研究什么新武器呢？父皇，儿臣弹劾大哥。弹什么弹？吵吵什么吵吵？就你一天油嘴巴巴的。复活！停！就给你们一点小小的科技震撼。父皇，这就是儿臣造的大炮，射程1000步。快展示！哈哈哈哈！艺术，这就是艺术！我儿竟然有如此能力。父皇，怎么样？好，看着威力挺大，不过什么？看给你吓的！李大人放心，这炮弹呀要有特殊的装置才能引爆，安全的很。殿下，你真是个人才啊！有了这个东西，我能打到天边。哎呦，烫死我了！既如此，北上伐魏可有意义啊？吾皇万岁万岁万岁！太子献武器有功，想要什么赏赐？父皇，您说了算。那就赏银1000两，布帛1000匹，粮食100担。谢父皇。陛下不可，陛下，关中大灾，又逢战事，这钱粮布帛都是灾区需要的东西呀。这军粮尚且难以筹措，怎么还有多余的赏赐给殿下呢？放肆！我偌大的大夏，连赏赐的东西都拿不出来了吗？糟了，忘了这一茬了。那股赤锦恐怕真的拿不出来了。他奶奶的，这个李杂毛给小爷我等着！父皇，我觉得李大人说的非常对，两军开拔，军粮乃是第一要务，儿臣不要赏赐也罢。军务乃第一要务，等梁将军胜利归来，朕自然嘉奖于你。谢父皇。不过李大人的话倒是提醒了我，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。诸卿，谁愿意去筹措军粮啊？这关中大灾，百姓都吃不上饭了，哪有余粮做军粮呀？是啊，这场战事本来就不该轻启的。启禀父皇，既然是大哥主张战事，不如让大哥去筹备军粮。当了太子又怎样？筹不来军粮，到时候死都不知道怎么死。如今百官都不愿接着差事，若太子也不愿，那朕只能指派了。父皇，儿臣愿意去筹措军粮。你可知筹措军粮是大事，若不按时筹措，是要砍头的。儿臣愿意立下军令状。那夏安真是昏了头，我看近视得志后，让他有些看不清自己了。
说要去灾区筹粮，亏他想得出来。就算他们筹到军粮又怎么样？关中乃是我李家的地盘。哼，母后妙计，我这就散播消息，说他去灾区筹粮，坏他名声。不，要宣扬，要宣扬他们的丰功伟绩，让他嚣张的去，灰溜溜的回来。母后英明。夫君，你怎么能答应去筹粮呢？那里的灾民本来就吃不饱穿不暖的，哪有多余的粮来给你筹措啊？放心，你夫君我呀，从来不会做没有把握的事情。恭迎太子殿下！怎么是你？你一个纨绔，如何懂得赈灾？你是？怎么，连我都不认识？这纨绔不会是故意不认识我吧？难道是顾及脸面？不对，他什么时候验婚脸了？来，你这也是有未婚妻的人呀。只不过这只有婚约，没见到真人。这万一以后呀，再娶个丑八怪回来，那就不好办了呀。谁敢？这大将军敢呀？大将军长面，他女儿能是好货色？就是，那该怎么办呀？不如我去帮你把他约出来，给殿下看一看。好，快去！来，再来一杯。走，我扶你上床。慢点。这么美的美人儿，竟然是我的未婚妻！不管了，我忍不了了。原来是被原主非礼的未婚妻，因为不堪受辱上门退婚，自请下放了这么漂亮的女人，造孽呀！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！如今关中蝗灾刚过，百姓连一口余粮都没有，如何筹措军粮？是啊，太子殿下，你是不是听错了？这应该赈灾，不是求粮。我就说这个纨绔来了，肯定没有什么好事情。你自己看。完了，这粮食都不够吃，怎么筹措军粮啊？这是要我们死啊！殿下可看到了，蝗灾刚过，只留下满目疮痍，人畜尸体无数，如何还有余粮？现在最重要的问题不是筹措军粮，而是赈灾。百姓再吃不饱，只怕会聚众闹事。不错，不过你们空守宝山而不自知，我怀疑你们的实力啊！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难道他还有什么办法？不可能，他就是纨绔子弟，肯定是在信口雌黄。梁将军是不是觉得我在信口雌黄啊？哼，微臣不敢。若是我能解决粮食问题，你若怎么办呀？若是你能解决百姓的温饱问题，还能筹措军粮，任你处置又如何？好，一言为定。哎呀，这该如何是好啊？关中蝗灾，这狗太子不仅不赈灾，反而说要筹措军粮，这不是有病吗？慎言，太子说他有办法，我们先看看啊。他有个屁的办法！他一来就让手下的人去收购蝗虫，他自己天天躲在家里不出来，这活儿不还是落在我们身上了吗？味道不错，有点鸡丝肉饼的感觉。殿下就是让我来看这个，亏我还相信他真的能解决粮食问题，狗改不了吃屎，他就是一个废物。殿下是皇子，吃喝不愁，可关中百姓3天饿9顿，属微臣不能奉陪。等等，梁将军，你就不想知道我是如何解决粮食的吗？那你有什么办法？先坐下来再说嘛。
尝尝。岂有此理！关中百姓都没有口粮了，殿下却还要吃肉食。你觉得这是什么肉？那还用说，当然是鸡肉。你说这方圆百里有一只活着的鸡吗？那这是蝗虫肉饼。什么？可恶！竟然让我吃这么恶心的东西！尝尝这个油炸蝗虫。来，看好了。试试。怎样？其实啊，去除掉你心理上的障碍，它是一道特别不可多得的美食。把它碾碎晾干，放进面粉里炒一炒，是一道特别好的行军干粮。并且啊，它还可以煎、炸、炒、煮，各种做法，味道都特别的棒。明明这么恶心的东西，为什么吃起来那么好吃？殿下打算如何推广？那就需要梁将军配合我了。这太子真会折腾，这啥事没干呢，就要犒劳我们。他不过是走个过场而已，又不是真要做什么事情，把我们打点好，屁股一拍，人就走了。他不就仗着他有个大好爹吗？还是个太子呢。好香，我也闻到了，好香啊！这么多好吃的呀！哎，大饼我认识，可这肉，这是从哪来的呀？这附近的牲畜都死绝了呀，像是咸肉。没想到此刻之行，殿下待了这么多年，真是浪费。见过太子殿下，多谢大家的大力支持。自关中以来，第一次和大家交流，各摆宴席，多谢大家赏脸。这我也不敢吃啊，这说不定又是从哪里搜刮出来的民脂民膏呢。百姓们已经饥荒致死，你还这么没底线的压榨他们，你到底还有没有良心啊？大家请放心，这些东西啊，都是本太子自掏腰包购买的，绝对没有拿过民众的一分一毛。并且啊，我还找到了赈灾筹粮的方法。与其说这是一顿交流宴，不如说是一次动员大会。大家吃完这顿饭之后，就要辛苦大家劳心劳力了。那咱还等什么？做都做了，咱先把肚子填饱嘛。你说的没有人知道他们吃的是蝗虫的时候会突然吐掉，恶不恶心？好吃，真好吃。这是我来关中吃过最好的一次了。殿下，你现在可以把做法告诉我们啊。是啊，殿下，能有什么办法可解此夜困境吗？你们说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当然好吃。殿下，您这是说什么话呀？这殿下招待我们的，哪有不好吃的道理啊？答案就在这些饭菜里。实话告诉你们，那些大饼是蝗虫粉制成的，而那些腊肉、咸肉，则是关中饿死的牲畜尸体所致。现在他们知道了真相，恐怕会十分生气吧。梁将军，你的意思是我们现在吃的东西都是蝗虫粉做成的？这蝗虫能吃吗？当然。这些咸肉需要不少盐吧？殿下带了很多盐过来吗？何须用盐，本太子随时随地就能制造出来。这是殿下制的盐？这是我见过最好的盐了。有了这盐，我们连死去的牲口都可以保存下来了呀。不仅如此，蝗虫能吃，咱们老百姓也饿不着肚子。殿下又会制盐，咱们关中可是产盐的要地啊。这样一来，就能和那些盐商换取粮食了。
难道你们不抱怨刚刚吃的是蝗虫吗？吃蝗虫怕什么呀？以前没东西吃的时候，树皮、树根什么都吃，只要不饿肚子就行了嘛。臣等谢过太子殿下。各位先别急着谢我。灾区赈灾，光赈灾不行啊，本王准备了3步走。第一，煽动群众捉拿蝗虫，用蝗虫换取粮食，消除蝗灾。第二，以工代赈，利用制盐工坊，让那些长期没有饭吃的老百姓有长期的收益，度过青黄不接的时候。第三，利用制造出来的盐去换取粮食、钱财等物资，支援前线。还有一条，我们可以利用多余的盐，将那些牲畜的尸体制成腊肉、火腿之类的，充作军用。好理啊，好理啊！诸位，去办吧。臣等领命。哎呀，殿下，你喊我过来干什么？如今关中百姓听了你的指导，正热火朝天的干着呢，我正忙着呢。哎呀，梁将军，我知道你辛苦，但是我知道有什么用呢？得父皇知道，要不然你们的考核如何评估？好了，圣旨到了，述职你来写。大夏6年，太子夏安来关中，制盐赈灾，灭蝗虫，筹军粮，太子之才，关中百姓佩服佩服。哎呀，这不知不觉我都已经做了这么多好事了。行了，夸我的事少写，要不然父皇得说我自卖自夸。不，这都是殿下的功劳，恕臣等不敢居功。算了算了，梁将军的字写得不错嘛。不知道他还记不记得刚来的时候我和他打的赌。梁将军想什么呢？没想什么。你是不是在想，我已经完成了父皇交代的任务，接下来你该怎么履行我的赌约？你怎么知道？我没有。你说我如果向父皇禀报，让你重新当……不可能，我不答应。我话还没有说完，着什么急呀？我说向父皇禀报，让你重新当京都守卫军，这可是高升，你不愿意啊？愿意，当然愿意。我还以为……以为什么？当然是以为你见色起意，想要我成为你的未婚妻了。没什么，殿下要是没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见色起意还是见色起意的，只不过强扭的瓜不甜，总有一天你会投怀送抱的。不可能。你试试啊。奇怪，他怎么能听到我的心声似的？难道心有灵犀？哎呀，真是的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办呢？怎么回事？这不是要班师回朝了吗？运输工具不够，他们正为此事发愁。我就不信了，咱们这么多民工，用肩扛，用手推，一定要把物资送到前线去。梁将军，咱们关中不是有很多牛车吗？牛车不应该是最好的运输工具，为什么要用民工啊？殿下，关中的牛都是关外来的，没有训练，他们不会拉车。拉车需要学习。来了来了，那个不学无术的纨绔又回来了。殿下，这拉车的牛要从小生活在母亲的身边，看着母亲怎么拉车，这才会拉车。不错，关外的牛都是放养的，脾气大，性子野。别说拉车了，就连走正路都不会。梁将军，实在不行，我们就靠肩扛担挑，慢是慢了点，但是总比困这里强吧？肩扛担挑，亏你们想得出来啊！没有牛车，难道没有木牛流马吗？那玩意儿不比什么强啊？殿下，何为木牛流马？殿下怎么如此怪异？这个东西好像闻所未闻。瞧我这脑子！
一会儿你们就知道了啊。这就是木牛流马，感觉比牛车方便多了。而且这前轮运行应该可以适应大部分地形。殿下，你是怎么想到的？那你别管了。殿下大才啊！什么？那个废物成功的在灾区筹措军粮回来了，而且灾区百姓还上了万民书，称太子贤能。是啊，母后，这样下去，太子的位置只会越来越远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心狠了。母后英明，好样的！不愧是我大夏太子，这就是你新研发的军粮。启禀陛下，这就是殿下新研制出来的蝗虫压缩军粮，携带便捷，充饥方便，口感丰富。微臣从关中过来，一路上都要靠这个充饥的。好，陛下，老臣也想尝一尝太子殿下的压缩军粮。为了二皇子，肚子疼，肚子疼，这军粮有问题。大胆太子，竟敢谋害陛下！来啊，把他拿下！胡闹，不过是吃坏了肚子而已。怎么回事？这可是给军队的食物啊！我就说嘛，这么短的时间里研发出军粮，原来是残次品。这不可能，灾民吃了那么多天都没有任何问题。灾民？什么东西在他们口中都是好的，可是这些军粮是送到前线给将士们的。那些下里巴人，他怎么能比啊？没错，没有经过层层检验，就把这东西当作军粮。父皇，儿臣参奏，太子殿下贪功冒进，幸好这批军粮没有运往前线，否则我上万将士上战场突然闹肚子，不是白白葬送了性命。太子，解释一下。只要我装病破坏了太子的功劳，二皇子就给微臣一栋宅子，还有御夫的定金。装？我他妈让你装！让你装！我让你装！我让你装！装！我让你装！我让你装！大哥，你快住手！我们大不了不说你军粮的问题了，还不行吗？你别动手啊！陛下，参太子无德呀！遥想当年太子还是皇子的时候，就是这副德行啊，仗势欺人，无法无天呐！以为当上了太子就能如此收敛，本性难移呀！如此太子，大夏江山危矣！够了，下安真要一个解释。没有什么好解释的，说，你这肚子疼到底是不是吃我军粮所致？老臣从今天早上到现在就吃了殿下的军粮了。这太子什么意思？难道他知道我这是装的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。你家房梁上多出的500斤是怎么回事？京都西郊的4套宅子什么时候买的？还有昨晚上你跟谁说了些什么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说，到底谁指使你这么干的？说出幕后指使，我保你不死。他怎么知道的？还不说是吗？你非得让本王拿着证据拍在你身上吗？阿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启禀父皇，这个狗日的要陷害儿臣。昨日经过蔡大人府邸，见他和一个黑衣人谋划陷害儿臣。刚才说的就是那个黑衣人的事情。你还想狡辩？父皇，这大哥说的实在匪夷所思，密谋陷害他，怎么可能这么巧被他听见啊？
御林军何在？速去太子所说的地方搜集证据。陛下，老臣知错，老臣知错，老臣一时被朱由蒙了心，这才陷害太子殿下。这军粮没问题，这军粮绝对没问题啊！只要你说出幕后主使，朕可以饶你一命。你看我干什么？又不是我让你陷害大哥的。猪队友，你再看我灭你一将！是罪臣自作主张。你可知贪污太子，株连九族？老臣有罪。反正横竖都是一死，还好我留了几个私生子。既然如此，蔡学这贪污太子，按律诛九族。父皇等等，你要为他求情？陷害儿臣的当然死不足惜，但是儿臣承认，我之前的作风确实孟浪了一些。自从担任了太子之后，儿臣也察觉着肩上的责任之重。父皇放心，我今后一定效仿于您，继承我大夏的100年基业。好，我儿有心，我心甚慰。那你待如何？父皇，我有办法，让他说出幕后主使是谁。别白费功夫了，我都说了，是我自己鬼迷心窍。据听说你在南郊有个私生子啊，在北郊有个歌姬也有个私生子，是吗？你要知道欺骗我的下场，这几个人一个都活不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哼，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现在还不肯说出来是吗？陛下，罪臣愿说。是二皇子，是二皇子指使老臣这么做的。他以利诱之，又威胁老臣，老臣不得已才做出这样的事。你放屁！你血口喷人！我和大哥情同手足，岂容你诋毁？我等够了！夏川，他说的可是真的？不，父皇，儿臣鬼迷心窍，还请父皇责罚。这川儿越发的不争气，阿儿这次表现确实亮眼，太子这位交给他是对的。可是什么？怎么不想啊？难道他怕手足相残？可是这是扳倒二皇子的绝好机会。父皇，儿臣的军粮是经过一层层检验，现在军粮的事情命关重大，他们在前线拼死作战，我们既然不能替他们分忧，流血又流泪，二弟此举是在断我大夏根基啊！阿儿说的没错，军粮事关社稷安危。梁将军，你就负责这批军粮运往前线。微臣接旨。退朝。吾皇万岁万岁万岁！父皇，陛下此举是想把国事变成家事，看来二皇子恩宠不浅，殿下你要小心。是你指使川儿诬陷阿儿吧？臣妾知错，后宫不得干政，你可知道？臣妾知错。你又可知道阿儿已经被封为太子了？臣妾知道。那你还怂恿川儿和他争斗？难道想大夏不得安宁吗？臣妾知错。可陛下，陛下还是那个贱人的儿子，臣妾是为了陛下的江山社稷着想啊！罢了，禁足3月，罚俸3年，再有下次，绝不轻饶。宝贝儿，几日不见，想我了没？哎呀，殿下讨厌。殿下，不好了！又怎么了？殿下，陛下把皇后禁足3月，又罚俸3年，可是只是让二皇子去祠堂思过。什么？这惩罚也太轻了，好像跟没罚一样。这皇帝老儿什么意思？我是老大，夏川起了不该起的心思，连惩罚都不惩罚，难道这其中有什么你我都不知道的秘密？不行，这太被动了，我要做最坏的打算。双儿，去找一些有用的军士过来，我有大用。是。
听说太子召见咱们呀？哎，召见我们有个屁用！咱们太子六律就是个混吃等死的地方，战场上不去，这治安又不归我们管。哎，太子啊，就是以前大皇子，这估计啊，也只是想我们陪他狩猎玩耍罢了。本来就是个废物，又摊上这么个主子，咱们这是废了，彻底废了。肃静，请。殿下，请看，这就是咱们现在的太子兵。殿下，咱们势单力薄，只有这些可靠的人了。这些军士可靠吗？这什么啊？这是……哎，这个现在这预算低啊！您看看你看那个士兵，回家养了3年母猪，现在变成了养猪大户。俯卧撑，负重前行，还有蛙跳。殿下，这些是什么呀？我们都没见过呀。这是以后你们训练的方法。殿下，这太子六律可是太祖留下的训练方法，这贸然改变不太好吧？那你们平时都是怎么训练的呀？殿下，请看，这首先呢是打熬身体，身体是基本。这其次呢是锻炼力气，只有把这些石锁全部举过头顶，才算合格。这其次啊，还有训练阵法。好，行了。我觉得呀，好是好，就是太笼统的东西。以后按照我的训练方法去训练。殿下，这轻易改变不太好吧？怎么不相信我呀？不是，你个小屁孩，从来没有上过军政，谁敢相信你呀？不如咱们打个赌如何呀？什么赌啊？你把这些将士分成2队，一队按照你的方法训练，一队按照我的方法去训练。3个月后在这边比较，如果是你赢我了，以后太子六律归你管，我绝无二话。好啊，那殿下如果赢了，小的为殿下马首是瞻。好，一言为定。殿下，3个月是不是太短了？短？我反而觉得长了呢。让你找江作监研制的东西怎么样了？已经研制成功了，这把是样品。殿下，不错嘛。这小东西有你说的那么厉害吗？怎么，双儿你也不信呀？信了你就真有鬼了。什么刀剑武具，哼，都是哄人的。那不如咱们也打个赌如何？不赌，你就是信了。那这样，如果你赢了我就允许你出宫一次。真的？当然。那你还没有说我赢了怎么办？随便你，反正你不可能赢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你看到那只鸽子了吗？咱们就比谁先把它打下来。你说的？等一下。等一下。结束了？当然。我苦练了10年的武功，竟比不过这个东西。你别说10年了，就算给你100年，你也赢不了我。你干嘛？当然是收取赌约。完了，我要被这个混蛋给轻薄了。可我好像并不讨厌。殿下，皇上召见。哎，双儿，我给你2嘴巴子。双儿，自从寡人执政以来，自认勤政爱民，宽容仁厚，为何老天要如此对待朕？老弟，父皇怎么了？洛阳行宫塌了，
父皇想要重建，却被群臣劝走，说什么正行军事不宜大动土木。我听说各地的富商房子都快比皇宫还要大了，他们如此奢侈，这背后都是你们这一群官员支持的。现在我要盖宫殿，你们就阻止了。哼！原来是小心眼发作了。这宫殿我非盖不可，谁敢拦我，死！哎呀，父皇不必为此心烦，不就是建个洛阳行宫吗？这有何难？反正洛阳宫殿呀，已经年岁多矣，我们呀正好建造一个新的起来，正好啊也确保您的人身安全。我们呀建造一个新的起来，正好也确保您的人身安全。殿下，你知道要建造一座宫殿需要花费多少银子吗？哦，需要多少？100万贯。那还是最低标准的宫殿。要是建造一座符合皇帝功绩的大宫殿，那得好几倍呢。笑话，我堂堂大夏怎么着啊？连几百万贯都凑不出来吗？往常不成问题，但是今年对魏战争，国内遭灾，国库里已经拿不出银子了。父皇，如果要建造洛阳宫殿的话，咱们大夏能凑出来多少银两？最多3000贯。3000贯？父皇，大哥顽劣惯了，不懂这些也算是正常。洛阳行宫虽然塌了，但是儿臣认为现在还不是重建的好时机。下川是吧？老子记住了，你给我等着。行了，3000贯就3000贯吧，这事儿啊，儿臣包了。大哥，我没听错吧？你的意思是说3000贯就能把洛阳行宫重建好？怎么了，二弟？你又不信？当然不信，3000贯连个材料费都凑不够。怎么，大哥如此慷慨，想自掏腰包填补这个窟窿？当然不是了，我呀，虽然没有二弟你有钱，但是3000贯足够我把洛阳行宫建一次。微臣不信。陛下，微臣参奏。别参奏了！怎么，你也不信？要不咱们赌一把？赌什么？就赌这3000贯，我能不能把这洛阳行宫建起来？怎么，你也不信？要不咱们赌一把？赌什么？就赌这3000贯，我能不能把这洛阳行宫建起来？哼，这有何不敢？微臣就出1000贯。赌你3000贯建不起洛阳正宫。好，还有没有要加注的呀？大哥竟然有如此雅兴，小弟也来凑一份热闹。赌5000贯，我赌你3000贯建不起来洛阳行宫。漂亮，还有没有？臣加入3000贯，赌太子殿下建不起来。Nice， 还有吗？臣也觉得太子殿下建不起来。这不就够了吗？好啊，这千方百计才能挤出3000贯来给自己建造行宫。这群奴才竟然把上千贯的钱财随意用来打赌，朕记住你们了。好，3天之后，我让你们一个个看看这3000贯到底是怎么把洛阳行宫给建立起来的。你确定你大哥接下了重建洛阳行宫的差事，还只要了内库3000贯？当然。那个废物怎么会接了这么一个烫手山芋？难道有什么我看不懂的东西？谁知道他怎么想的？建宫殿需要钱，这是无论如何都绕不过去的坎儿。母后，现在可是大好机会。吩咐下去，任何人不得资助太子。不是，梁将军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知道你建洛阳行宫需要钱，我把家里的闲钱都拿过来了，勉强凑凑，应该可以支付前期的费用，不要嫌弃啊。谁告诉你说我建宫殿缺钱了？都到这个地步了，你就不要逞能了。修建洛阳行宫，少说也要几百万贯，可陛下只给你批了3000贯，这如何能够啊？是啊，殿下，
你还是接受吧。如今开工在即，你没有一点动作，恐怕会遭到陛下的劫难。府上有很多值钱的东西，这个，哎呦，估值2000两啊！好，那个估值3000两啊！站住！谁让你们进来的？哼，大哥莫怪，小弟这听闻工期将近，大哥却毫无动静，想必是在钱财方面出了问题，这不是来跟你想办法了。这些啊，都是京都有名的商人，一想着大哥府中还有一些值钱的东西，特意叫他们过来帮你估值，喜欢什么尽管拿，千万不要客气。遵命，站住！站住！你们知道你们擅闯我太子府的后果是什么？大哥，你现在是太子，可你要建不成这洛阳宫殿，你这太子的位置保不保得住还了说。你就是这样对待帮助你的人？太子殿下息怒，小人忝为京都最大的砖石商人，您那个洛阳行宫啊，光这个砖石费用就不止3000贯了。那奴才们不也是在为您想法子吗？是啊，我们这是在为太子殿下想法子呢。如今建筑相关的行业都在这里，殿下若是想要造宫殿，就怎能离得了我们呢？大哥，你也听到了，现在是你有求于他们，而不是他们有求于你。哎呀，可惜呀，可惜！本来送给你们一场造化，没想到却被你们亲手打碎。小民还砖石参见殿下。姓黄的，你家的砖石在京城都排不上号，也想来分笨羹？他就是个2流商家，太子殿下不会要用他家的砖石吧？没错，他以前确实是个2流商家，但是从现在开始，他就是砖石的 No.1。谢太子殿下，谢太子殿下，草民一定不会让这4个字蒙羞。太子殿下，不知道我们以后能不能也刻上这4个大字？对，好啊！如果你想被抄家诛九族的话，尽管刻吧。殿下恕罪啊！殿下，小人颇有家资，愿意捐献10万贯来支持殿下的洛阳行宫建设，只求在草民的砖上也刻上那4个字。你算是个什么东西？跟我讨价还价？殿下，我错了。对了，还有你们，刚才说什么来着？草民颇有家产，听闻太子殿下建造洛阳行宫，愿捐赠10万贯，还望太子殿下能够接纳。草民愿捐赠20万，草民愿意捐赠30万，只求太子殿下能够答应在草民的商品上刻上皇家专用4个字。这就对了嘛。二弟呀，二弟，你看看你，你说来就来嘛，还给带这么多礼物过来。给，我这有，我这有，慢点，慢点啊，慢点，一个一个来。哎，慢点，一定慢点，一个一个来，不着急啊。哎，一个一个来啊。哼。或许以前是我误会他了。哇！殿下，我们发财了！殿下，你看，好多钱！殿下，瞧你这点出息。好了，我们上街溜达去吧。真的？带我？当然。走。走。嘿，这什么时候开了个春风阁呀？走，进去瞧瞧。不许去！太子逛青楼，成何体统？龌龊！我这是体察民情。走。哎呀！来，快请坐，请坐。这质量怎么感觉比之前高很多了？公子气度非凡，一看就不是凡人。姑娘说笑了，本公子就是一个普通人罢了。普通人怎么会身着这样的玉佩呢？
姑娘好眼力，不装了，摊牌了。本公子，就是东宫太子。狗太子，本姑娘终于等到你了。殿下小心！狗太子，本姑娘今日杀不了你，来这地幼姐妹替我报仇。姑娘，你我无冤无仇，为何要刺杀我？谁跟你无冤无仇？血海深仇。我死了不要紧，只是苦了我的弟弟妹妹，希望姐姐们能照顾好他们。姑娘，咱们两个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你弟弟妹妹没饭吃，跟刺杀我有何关系？放开他！可是，放开他！现在可以说了。我和你没什么好说的。你要知道，刺杀本太子是要被诛九族的。现在不说，一会儿就没机会了。你的宫房为何只招男人不招女人？因为那些工作需要男人来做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没有男人的家庭该怎么过？女工啊！你还知道女工？关中守灾，颗粒无收，何来女工啊？你宫房只招男人，不招女人。我们女人没有工作，都做不了女工，只能来此营生。你一言导致成千上万的女子受辱，难道我们女子生下来就应该做这样的事情吗？实在对不起，这个是我们考虑不周，回头弥补给你。我们走。双儿，这件事情我真的做错了吗？那工坊本就是体力活，女人去了也坚持不了几天。殿下做的没错。可是我对他们造成了伤害。殿下，这不怨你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殿下不要不开心了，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咱们去解决就好了。怎么办？殿下不开心了怎么办？以前殿下不开心，我哄哄就好了，可是这次好像更严重了。要不我亲他一下？殿下，双儿，我这儿好难受。那怎么办？不难受了，走。殿下不开心？妾身无所长，愿为殿下舞，一解殿下忧。你还会跳舞？如何？美，甚美。你的舞蹈功底这么厉害，学一首曲子需要多久时间？3、5日即可。好，我知道该怎么办。什么怎么办？宝贝儿，你可真是我的福星啊！今天晚上我一定好好的奖赏奖赏。臣妾没什么本事，能帮助到殿下是臣妾的福分。啊！殿下讨厌。洛阳行宫的事情，儿做得很好。本来赈灾的事情啊，朕准备一并奖赏你。如今又立下如此大功，你说你要什么赏赐？我儿就是能干，只要不过分，朕都可以满足。父皇，儿臣认为大哥不配得到赏赐。哦，儿臣要告发大哥出入青楼，有辱我皇家威风，罪不容诛。宫规森严，皇儿不可信口雌黄。你是怎么知道你大哥住在青楼的？只是听到些许流言，这才特别注意。什么流言？大哥在关中开的那些工坊，全部都是制盐制砖工坊，工坊只招男性，反而女性没有工作，只能卖身青楼。大哥自己表面上是为了百姓，实际上却是逼良为娼，满足自己的私欲，这才让儿臣觉得大哥去青楼不好。众爱卿可听过这些传言呢？老臣的确听到外间传言，说太子殿下鼓动对魏战争，实则是觊觎将士的妻女。大夏受灾，将士在外，妻女们捞就吃不饱，只能把自己卖进青楼，这样太子殿下则可尽享啊。
太子好色，众所周知啊。原来这段时间之所以如此收敛，竟是为了下这盘大棋。如此行径枉为太子啊！请陛下将太子殿下拿狱问罪，大刑之下，他必会招出他的恶行。陛下，请不要听信小人谗言，太子所做之事都是为了大夏，而且百姓也颇为认同。哎，梁将军，你也是个女儿身呐，难道我大夏将士在外为国拼杀，浴血奋战，回到家里头只配娶一个残花败柳不成？太子殿下表面上是为国为民，实则祸国殃民，请陛下为我大夏受辱的女子做主啊！二，你如何解释？这些流言蜚语我也听说过，所以昨日才去了青楼。我听到这些流言蜚语的时候，第一时间是想着怎么解决问题，而不是像各位所说出卖同胞。大哥慎言啊，什么叫诬陷？我们这叫揭发。如果解决不了灾民的问题，那后面的问题还会发生。建造工坊，你告诉我是受益的人多，还是遭殃的人多？遇到问题就要想办法解决问题，而不是说遇到问题就要推卸责任了。那就是说殿下已经有了解决的办法喽？自然是。如何解决？参见殿下。儿臣专门成立了一个歌舞部门，专门解决女性工作的问题。男人好色，自古皆然，所以专门成立这个歌舞部。一，能让男人释放压力；二，又可以不让这些女的去搔首弄姿、出卖尊严。歌舞有什么好看的？可笑，这些问题岂是歌舞可以解决的？不妨各位先看看再说吧。先看看再说吧。哎，真好看啊！这不妥吧？穿成这样成何体统？总比在青楼卖肉强。怎么样啊，各位？甚妙，朕准了。这件事情，阿二你速去办理。我大夏将士大败北魏，20日之内就要还朝。在犒劳的将士宴会上，我要看到这些舞蹈。此事之后，你便监国吧。谢父皇。大哥监国，那我岂不是再没有机会了？天河，天河，你为何要躲我？二皇子，臣妾并没有躲你。那你为何脚步匆匆？妾身现在已经是太子殿下的人了，若是让别人知道妾身在这与你私会，恐怕别人误会。你说什么？你忘了曾经的山盟海誓？我说过的，只要我做了太子，我就一定会娶你做太子妃。我现在已经是了。滚！谁给你的胆子敢轻薄我的女人？天河是我的，是我的，我们两个是青梅竹马。我现在已经是太子殿下的人了，此生不离。听见没？赶紧滚！不滚是吧？我滚。夏安，我让你不得好死。殿下不生气吗？这有什么好生气的？他们喜欢我听和呀，证明我的眼光好。妾身以前和二皇子相好，当初下毒就是他授意的。说好了下完毒之后就带我离府，可那之后就再也没见过他。臣妾对他早已死心了。你以后会不会背叛我？殿下恕罪，臣妾以前是身不由己，臣妾以后整个人都是殿下的了。很好，记好你的身份。以后啊，
你就是我的女人。嘿，姑娘们！你这狗太子还敢来春风阁？殿下这次来就是解决上次那个问题的。女人是男人的玩物，上古的难题怎么解决啊？哎，听说你们春风阁是不是以歌舞著称，每个人都会一些舞蹈？那当然，这可是我们的招牌。哎，这就对了，天河上。唱歌跳舞还能赚钱？当然。怎么会有人喜欢看别人唱歌跳舞啊？就是啊，人们来这儿就是寻乐子的。哎，那是因为你们的舞蹈不对。来，教他们。嘿嘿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啦啦啦啦，来，一起来。是这样吗？没错。别说是男人了，我一个女人看了都心动。姑娘们，以后好好的操练起来。至于能不能赚钱呀，就看过2天的迎军仪式上你们的表现了。尊太子口谕。来，练起来吧。起开！你个婊子，老子在你身上花了多少钱了？春宵1晚都不给，是不是啊？大人请自重，奴婢卖艺不卖身。先减少是吗？来，够不够啊？信不信现在我就把你给哼！就他，是他，谁敢杀我？你是吧？给我干死他！这个小妞儿也挺漂亮啊。那个，他雇你们花多少钱？我出2倍。我去！我操！你他妈摊上大事了，你知道不？哦，你知道家父是谁吗？谁？家父李二河。谁？家父李二河。李二河？谁？李二河就是宰相李大人，你不知道他名字？原来是那个老杂毛啊！知道他了吧？小样跟我斗！父亲马上就要扶2皇子上位，到时候李家就是从龙之臣，封异姓王了。想的倒还挺美哦。知道我家父是谁吗？谁？家父夏正阳。谁？夏正阳啊！我管你什么正阳正阴啊！夏正阳是陛下名讳，这位是太子。你怎么不早说？给你1炷香的时间，把你老子给叫过来。去！太子！哼！哎呀，殿下，千万别跟他计较，您就把他当成个屁，放了他。哎呀，李大人，不是我不放啊，是你儿子辱骂我父皇。你也知道，我父皇一向对名上这东西一向看得很重要。作为儿子的我，不能不管吧？那你想要什么条件呢？怎么罚他？爹！听说你最近跟我那个2弟又想着怎么坑害我。哎呦，殿下，你可千万别误会啊！我跟2皇子在一起那玩意儿，公务，纯粹是公务。他怎么知道我和2皇子要搞的？不对，他不知道，他是在这。果然是老狐狸，心思一般不轻易表露出来。哼，李大人，叫我放你儿子可以，你有什么条件吧？嗨，李大人果然聪明啊！
我要你答应我，在我需要你的时候，帮我一个忙啊！哦，好，嘿嘿，这就对了嘛。哎，把女儿带走吧。哎，舞蹈好不好看？好看。舞女漂不漂亮？漂亮。有请太子殿下。这就是太子殿下为我们争取的福利。太子殿下，千岁！好，大家还愣着干什么呢？上来一起啊！哦，上来！还记得上次的赌约吗？什么赌约？就是关中城外，我说你只要完成陛下的赌约，我就随你处置。嗨，你瞧我这脑子，我都忘了。听说你东宫缺位太子妃啊？是啊，太子一律要4个妻子，我这一个都没有，我上哪儿去找啊？你这次立了大功，陛下一定会赏赐你的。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可以重新向陛下请求，让我做你的妻子。啊？为什么你要做我的棋子？啊？我靠，是妻子啊！哎呀，操你妈！小安，你可真是个好太子啊！关中百姓上了万民书，说你是贤王，什么意思啊？父皇息怒，儿臣还未监国，就让百姓给朕施压，说你是贤王呢，这是什么？是不是该退位让贤，好让你这个贤王名正言顺？父皇，儿臣百姓不是那个意思啊！不是这个意思，什么意思啊？来人，禁足动宫，无事不得出门。不然我就不敢相信他一个养不熟的白眼狼呀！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说我是一个养不熟的白眼狼？而其中有什么我不知道的原因呢？殿下，怎么回事？我听说你被禁足了。我没事啊，这不好好的吗？哎，对了，双儿，太子六律那边什么情况了？3个月期限已经到了。皇帝还是不靠谱啊，只有自己的力量才能让自己安心。那边已经都准备好了，江作监也把火药枪都拿了过来。走，去看看。3个月期限已到，比试都准备好了吗？殿下，我认为这样的比赛毫无意义，你已经输了。就他们这群废物，我们只需要出3个人，就可以让他们毫无还手之力。好大的口气！我们这么做确实没有什么用，我们各方面都练了，可是各方面都没有突出的，单对单根本就没有胜算。王队长，刚才他们没有上装备，比试可不算。任他们拿什么武器，都打不过我们。双儿，是。向后转，跑步走，1、2、1，1、2、1。立定。哎，这拿的是……哎呦！哎，殿下，
这就是缩小版的火炮吗？没错。现在你还觉得他能赢吗？那还比个屁呀！我听说北魏20万军队都被打成花了，就是因为殿下您的火枪和火炮。咱们是凡人之躯，可不能和这东西硬扛啊！殿下，您早说呀，早说我就不用这么辛苦了。那你是自动认输了呗？您早说您训练我们是为了装配火枪啊，那我就跟着您训练了。现在也不晚。是。火枪队组建完毕，至少可以拥有自保之力。殿下，二皇子求见。他来做什么？让他进来。跳得真棒。大哥好雅兴，被父皇禁足，还能如此快活。禁足又如何？我这太子之位不也做得好好的吗？大哥还不知道吧？今日父皇已经让我掌控户部、吏部、监国之权，只是没有太子这样一个称呼，该有的我全都有。那又怎样？我告诉你，我太子之位一日不出，你的那些事儿就是过往云烟，知道吗？大哥莫不是还觊觎希望父皇能够让你从这东宫解禁？是又怎样？大哥还不知道呢，你那个贱种母亲是被父皇亲手掐死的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他杀了你的贱种母亲，你觉得他会让一个对他心存怨恨的人继承他的大统吗？哼，你就在你的东宫慢慢腐朽吧。原来根子在这儿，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，一定要知道事情的真相，牢牢的把权力攥在手。殿下，母妃是被父皇亲手掐死的。我母妃生前是父皇最爱的妃子，什么荣耀都有，她为何要亲手掐死我母亲？那太后一定知道这些事情。对了，皇祖母马上生日就到了，礼物准备好了吗？皇祖母最是宠爱殿下了，若是皇祖母去求情，说不定陛下就回心转意了。这个礼物可得好好准备准备。可是皇祖母喜欢什么呢？我听皇后说，皇祖母近日多来念叨，后宫太无聊了。有了，你去准备一些木块过来。好，去吧。母后，皇上让我大哥参加皇祖母寿宴，这是要恩宠在即？不，太后自小溺爱夏安，说是像极了他母亲，这恐怕是太后请求的。母后啊，不可不防啊。不错，好不容易到了这般地步，绝对不能功亏一篑。你去安排吧。好。皇祖母大寿，孙儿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母后，川儿为了这块寿山石，可是历经了千辛万险呐。好，川儿啊，有心了。皇祖母，孙儿给您请安了，祝您日月同辉，青春不老。好孩子。大哥，皇祖母寿宴，你送的什么礼物啊？不妨打开让我们瞧瞧，开开眼界。是啊，大哥，也让我们这些臣弟们开开眼界呀。罢了，安儿的礼物是给我的。大哥，这是皇祖母寿宴，你就送这么个东西，你是不是没把皇祖母放在眼里啊你？大哥，你就是禁俗记迷糊了，这么大的事情还拿这种东西来忽悠人？我看他分明是破罐子破摔。夏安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你管他什么东西呢？我喜欢。皇祖母、父皇，此物叫做麻将，
儿臣禁足这段时间，除了反思以外，都是靠此神器打发时间的。哦，皇祖母，这张妖姬是专门为您设定的。群鸟之首落于梧桐，安儿有心了。正阳，我听人家说你要废了安儿的太子之位。母后哪里的话？儿子贤明，说明你这个做父亲的教得好，哪有父亲嫉妒儿子的？皇祖母，是我让父皇为难的。既然是个误会，趁着这个时间，我来做个主。没有废太子的心思，那就解除禁足吧。母后所言，儿臣不得不遵。禀告陛下，乾清宫闯入了盗贼，还请陛下移步乾清宫，看看有没有丢什么东西。一群废物，都让人家偷到乾清宫来了，拉出去剁了！一群废物，都让人家偷到乾清宫来了，拉出去剁了！陛下，陛下，饶命啊！陛下，算了算了，哀家最近吃斋念佛，闻不得这血腥气味。谢太后，谢太后，母后，儿子先去乾清宫看看，那贼人到底偷了什么东西。等等，哀家无事，也和你一起去吧。启禀陛下，什么都没丢，只是丢了传国玉玺。什么？日方夜方家在南方，鄙人要这东西有何用？搜索皇宫，给我一寸寸的搜，我就不信搜不出来。哼，小安，我就不信在你床上搜出传国玉玺来，你还能全胜。我就说这么巧吗？原来是在想搞我。父皇，不用搜了，我知道玉玺在哪儿。你偷的？父皇明鉴，如果是我拿的话，我能主动站出来的。这里头你是最有动机偷这枚玉玺。你贵为太子，要有贤臣之名，拿到玉玺再振臂一呼。够了，把我刚刚的话当作耳旁风了，有没有一点君王的气度？我到底哪点不如大哥？母后，这件事情事关重大，属儿不能遵从。来人，把太子拿下！来人，把太子拿下！我看谁敢！有没有一点皇帝的心怀？哪个贼人会贼喊捉贼？依我看，安儿找到玉玺，这件事就算了。哎，皇祖母，我跟你说，他这个……闭嘴！玉玺在哪里？在我的床上。禀告陛下，这玉玺确实是从太子床上发现的。母后，你看，他自己承认了。来人，拿下太子！父皇，这玉玺确实在儿臣的床上，只不过不是我放的，是别人放的。他要栽赃我，强词夺理！来人！父皇，如果我能证明这玉玺不是我拿的，是有人要陷害我的话，抓住了他，你如何处置？放肆！你要朕如何？你现在只是一个太子，就敢对我大呼小叫？你要是坐上了皇位，那还了得！拖出去斩了！父皇，你饶了我大哥吧，我大哥他也是一时鬼迷心窍，想提前行使一下皇帝的权利，没什么错的，这事怪我了。把嘴闭上！安儿都要证明了，你还咄咄逼人，到底有没有把我这个老太婆放在眼里？皇后说的果然是对的，当初就该把知情人全部杀死，这样就不会有人告知安儿真相了。不过现在杀也不晚。如何证明？知情人？什么知情人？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这玉玺就是这个人拿的，幕后主使是二弟啊！切，刚刚皇祖母还说过，哪里有贼会贼喊捉贼？要是这个侍卫偷的，他怎么可能去禀报啊？我说二弟，你脑子还没长全是吧？我都说了我是被人陷害的，还有你，如果你现在承认的话，还来得及。如果一会儿我要是把你揪出来的话，你会被抄全家的。不可能，他怎么知道是我偷的？他一定是在诈我。行，还不承认是吧？哼，这玉玺上面除了父皇平时把玩的指纹，剩下的指纹就是偷盗者留下来的。你敢做下比较吗？指纹？什么指纹？指纹就是我们每个人的手掌的指纹都不一样，不信的话可以对比一下。安儿果真聪明。拿油来。
还敢狡辩？上面明明就你跟父皇的指纹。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，说，是不是二皇子指使你做的？陛下，完全是臣自己一人所为，与二皇子无关呐。父皇，我是真不知道啊。哼！儿啊，你难道想重蹈淑妃旧事，把安儿杀了吗？我毕竟杀了他的母亲，你不告诉他，他如何能知道？谁知道他从哪儿听来的？荒唐！淑妃的事只有你我二人知晓。你是在怀疑母后？儿子不敢。你和你大哥是双胞胎，因为你先天有缺，体弱多病，哀家才不得不把你放在镇国寺，希望你平平安安的过一生。母后，别再说了。可是你不甘寂寞，知晓自己的身份后，狠下心杀了你哥哥，顶替了他的身份。先帝只有你们二人为子嗣，安儿年幼，哀家对你有愧，你又有能力，哀家才没说什么。母后，可是淑妃何辜？她是你哥哥的青梅竹马，只因为识破了你的身份，你就痛下杀手。安儿也是你的亲儿子啊，看来是哀家错了，当初就该将你就地正法，辅佐安儿上位。你知不知道为这个皇位付出了多少？我绝不允许任何人威胁到他。什么？皇祖母死了？刚传来消息。怎么可能？他昨天不还好好的吗？走，去坤宁宫。皇上有令，太子无令不得出宫。我要去祭拜皇祖母。皇上特别交代，不准太子祭拜。还请太子不要让我们为难。算了。殿下，皇上这是什么意思啊？看来那个老东西是铁了心要废除这个太子之位。当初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不管了，不能再这么坐以待毙下去。双儿，去把李大人叫过来。这种时候他会过来吗？放心，他不敢不来。殿下，这下不妥了。哎呀，怎么着啊？上次你们欠了我那么多赌债，不该来还一下？您还在禁足期，这些大臣们不敢，他也不能见您呐。这点小事就办不了啊？你可别忘了你儿子的事儿。虽然我现在失宠了，但是办你儿子绰绰有余。好，等他们祭拜完太后，我就把这些大臣给您找来。嘿嘿，各位大人，稍安勿躁。这废太子叫我们来干什么呀？是啊，李大人，这太后丧妻，我们在这私会这废太子不太合适呀。就是呀，皇上连祭拜太后都没叫这个废太子，我看也没有见他的必要。哎，皇大人，等！哎呀，你还敢走啊你？哎呦，你还走啊？这有何不敢啊？哎呀，你需要我把你的事情一一的说出来吗？陛下不知道，我可清楚得很呐。我能做什么？那件事情我做得很隐蔽，连中间人都没清理。上个月18号，你偷偷的用国库3000两，你都干了些什么事情？需要我一个个的告诉大家吗？这你怎么知道呀你？各位，你们还敢说你们一个个犯的事我不清楚吗？啊？哎呀，实不相瞒啊，陛下呀，早就看你们一个个不爽了，私自暗地里边偷偷的掌握了你们每一个人的犯罪证据，名为百官行术。哎，
哎呀，李大人，哎，你强抢民女啊，私用军费，对不对？这诬告吧，这还诬告呢？啊！哎，王大人呀，你强占土地，私自挪用军队，对不对？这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哎呦！哎呀，蔡大人呀，蔡大人，你更夸张呀，你呀！哎呀，为了帮你儿子解决事情，动用关系不止1次2次了吧？你们还敢说你们一个个做的事情，陛下不知道吗？殿下，我们都是冤枉的呀！我们是冤枉的，殿下，我信你们，那陛下还信吗？那殿下，那该如何呀？事到如今，好吧，我可以把他给烧了。在陛下那边，你们告诉我该怎么办？这陛下也太不是个东西了！太后丧妻，他竟然不让太子殿下去祭拜。以后殿下有什么吩咐，我必身先士卒，马首是瞻。马首是瞻。好，各位，我也没有别的想法，只求自保。殿下英明。哎呦，去，快去吧！臣告退，臣告退。殿下不能烧啊！这些可是拿捏大臣的利器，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正是拉拢朝臣的时候。你以为这上面都是什么东西？那全是白纸而已，无风不起浪。这些东西啊，才是让他们见风使舵的东西。稍微一炸，他们就全出来了。殿下英明，双儿佩服。笨蛋，我会读心声也要跟你说。那个废太子最近在干什么？我最近听说他在中宫邀请大臣。好一个太子，看他是昏了头了。川儿，是时候做最后一击了。陛下，臣妾不活了。怎么回事？谁敢欺负你？太子目中无人，竟敢轻薄臣妾！什么混账东西！来人！臣妾好心劝他向皇上认错，可他不但不听，反而轻薄臣妾。这个混账东西！太后大丧期间都敢这么做，平日里什么不敢做？太子最近在做什么？陛下，太子前几日在东宫召见群臣，之后就不知道了。什么？逆子，朕还活着呢，朕当我不敢拿他怎么样？传儿在，领御林军把逆子下安带过来。儿臣遵旨。拿下罪臣下安，上！嘿，等等，我看他们谁敢！这是陛下的旨，我的好大哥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，拿下！你好大的胆子！给我拿下，生死不论！你这是要抗旨？你想造反吗你？不是造又怎样？夏川呢？罪犯夏安可带到？儿臣不知道我犯了什么罪，你要让夏川抓呢？他假传圣旨，已经被我扣押了。放肆！那是我让他去的。父皇，夏安他要造反，他把你派去的人全都抓了。哦，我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我不知道我犯了什么罪，他们假传圣旨过来抓我，我当然把他们扣押呀。大胆！知道你犯什么罪了吗？轻薄皇后、太后丧妻会见群臣，你想干什么？轻薄皇后？儿臣何时轻薄过皇后？至于会见群臣嘛，他们欠了我的赌债，是不是应该还呀？没错，当初跟殿下打赌建房子，我还欠他1000贯。臣也欠太子3000贯。臣也欠了3000贯。难道他知道是我杀死了太后？陛下，你说什么？放肆！谁允许你这样跟朕说话的？我再问你一遍，刚刚你说了什么？你杀了太后？
大胆！谁允许你质问朕？他怎么知道幕后宫里的人已经被我全部处死？应该没人知道。可要是万一掩饰，轻易就能发现幕后是死于窒息。太后病天，儿臣心痛，在此恳求陛下开棺验尸。我不信好端端一个人就这么没了！胡闹！太后尸身珍贵，岂能亵渎？是呀，陛下，老臣也有疑惑，皇太后身体健康，怎么会突然就没了呢？臣恳请陛下验尸。此事不可再提，提者斩立决。臣恳请陛下验尸。臣附议。臣附议。你们是要造反吗？御林军何在？御林军！陛下，儿臣不敢，只求一个真相。是我杀了哥哥又能怎样？我们是双胞胎，凭什么他享受荣华富贵，而我却要在寺庙里吃糟糠菜？我哪里比他差了？原来你不是皇帝，你是先帝的同胞兄弟，你之前在镇国寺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去镇国寺，把方丈给我请过来。你们几个速去太后寝宫，看好太后尸体。是。站住，不许去！好手段啊，夏安，跟朕这么多年，朕竟然不知道你会玩手段呢。禀太子殿下，太后是窒息而死，是有人谋杀太后。太后病天那天，只有皇上一个人在。那这么说，皇上就是凶手了？皇上真不是皇上，只有畜生才如此心狠呐！亲娘都敢下手。禀太子殿下，镇国寺方丈说他有罪，已经自焚了。什么？方丈最后还说了，真皇帝右肩上有一块红色的胎记，而假皇上没有。殿下，老臣年轻时跟他沐过浴，没有胎记。把衣服脱了。就算我不是真的皇上，可我也是先帝子嗣，帝继兄位，有何不可？你承认了？就算我是假皇帝，这么多年也是真的了。儿，你是我的子嗣，放下手里的剑，我承诺，过了半年之后，这位子就是你的。就算我同意，你问问他们，愿不愿意让一个弑兄弑母弑妻的人做皇帝？帝称兄位虽是惯例，但是对于贼人不在此列。诸位，请随我一起去诛杀此贼，以正朝纲。诛杀此人，以正朝纲。等等，你可以不仁，但我不能不义。我可以放了你，去你该去的地方。请太子殿下继位。岁！皇后娘娘，这陛下都为太后守孝3年了，还要守到什么时候？他可是说过要娶我为妻的。我怎么不记得皇上说过这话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就是说过，想嫁给皇上为妃，当然可以。不过大家都知道，皇上守孝3年，所以啊，你要排队啊。还有什么人？